的是谁呀？凯青，我应该跟他离婚吗？你有没有搞错的？大仙买马票买了这么多年都没中过，连马屎都没中过啊！今天第一次中啊！你竟然把他票据给丢了，你真的是扫把星啊！只要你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会让你看到不一样的德刚。真的？你知不知道捡到钱不还是犯法的，要罚款要坐牢的。我最错的就是嫁给你呀！是啊，是我瞎了眼呐，我才娶你呀！早知道就跟慧玲在一起，不用整天看你的脸色啊！既然你这么后悔，我们离婚。真的是白痴，真的以为可以回到过去。哼！老婆，你原谅我可以吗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里？你每次心情不好都会来这里，我们都结婚这么多年了，这个都不知道怎么做你老公。我知道是我没用。我答应你，我会好好赚钱，不会让你再过苦日子了，好不好？你知道除了钱，我们还有很多其他的问题吗？我知道，麻德跟小琪每次惹你生气，我答应你，我会好好疼你，不让麻德还有小琪再欺负你。不要生气了，好不好？你每次开空头支票，从来没有兑现过。我这一次啊，不会被你骗了。子俊，哎呀，博呀，你干嘛躲在那里啊？有什么要跟妈妈说的？你说。妈咪，我肚子饿了，我们回家吃饭好不好？什么时间你还没有给他吃啊？怎么照顾孩子的啊？不关我的事。子俊说一定要等你回来才可以吃饭。妈妈，回家好不好？我很饿。好啦，妈妈回家煮很好吃的东西给你，好不好？不好意思啊，Mr. Teo， 路上有点塞车，老板正在赶来了。我替你换了杯咖啡，边喝边等吧。老板 Mr. Teo， 你还是回去吧，我是不会跟你签约的。老板，凯琴，这没你的事。霍老板，合约的细节我们已经谈妥了，如果你哪里不满意的话，我们可以再商量的。你应该记得，合约里头清楚的注明，你方是不能跟 ZNZ 有任何牵扯的。我已经知道了，你的幕后老板就是黄德刚。霍老板，你何必计较合作对象是谁？你的公司缺乏资金，如果你再不懂得变通的话，公司迟早破产。我宁愿破产，也不要跟黄德刚有任何牵连。凯琴，你怎么做事的？也不查清楚合作对象的背景。对不起，老板，是我的疏忽。幸好我及时发现，要不然又被黄德刚爽了。德刚呢？怎么了？他不在。你知不知道那个要跟我们合作 Mr. Teo 幕后老板是德刚？爸，这件事我也不知情的。你老公做的一切，你会不知情？幸好我看出你们的诡计。我告诉你们，我就算是搞到一无所有，我也不会跟你们合作的。杰亚茂要清盘了，你还在坚持什么？公司会搞到今天这个田地，还不是拜你和德刚所赐吗？要不是你们处挡压和牵制，我需要找人来注资吗？爸，你不要再固执了，好不好？你去告诉黄德刚，只要我还活着，他休想得到 ACD 的专利权。回来了。我不是叫你不要插手解咬贸易的事吗？
为什么你还搞出那么多事情出来？我所做的都是为了解亚贸易，想要替你爸度过这个难关。你想帮我爸，还是想得到 ASCT 的专利权？这叫做互惠互利，既能解决你爸公司的资金问题，又能拿到 ASCT 的专利权，皆大欢喜啊！我爸已经说过了，他宁可破产，也不会让你得到 ASCT 的专利权的。他还是那么顽固。像你爸这种人，能在商场上混那么久，也算是奇迹。什么你爸我爸的，你可以不要分得那么清楚吗？我把他当爸，他什么时候把我当过女婿啊？这些年来，我一直努力的想得到他的认同，他却连正眼都没看过我一眼。还有，你忘了他是怎么对你的吗？就连你妈过世，他都不让你见他最后一面。我们刚开始创业的时候，为什么会处处碰壁？还不是拜你爸所赐。我今天所做的一切，还不是跟他学的。事情都过了那么久，为什么你还耿耿于怀？有些事一辈子都不会忘记的。坦白说 ，ZNZ 拿不拿得到 ASCT 的专利权都无所谓，倒是你爸，如果没有我的注资，就只能等着破产。就因为你的介入，他现在已经没有时间找另外一个投资者了。如果解亚贸易真的清盘，你就是罪魁祸首。商场如战场，做生意本来就是要做对自己有利的事。再说，我开给你爸的价钱是最高的，算是仁至义尽。你什么时候变到那么无情？之前你打压 Andy， 我静静不出声。可是这个人是我爸，你怎么可以对他赶尽杀绝？这也是他自己造成的。你以后不要操心公司的事，安心在家里好好待产。大强啊！大强啊！大强！下次小心点。谢谢你。诗文，林森，刚才真的是谢谢你了，要不是你及时出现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做。你就当自己倒霉就好啦。还有啊，下次发生这种事情，千万不要追过去啊。你还是跟以前一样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我还是跟以前一样那么爱多管闲事吗？哇，不说话就是默认。你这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，太令我伤心了。我是说，你的性格一点都没变。性格哪有那么容易改变啊？没想到那么多年不见，你现在已经快要当人家妈妈了，快生了吧？过几天就到预产期了。过几天？那你现在出入应该要小心一点啊！幸亏刚刚没有受伤，要不然后果不堪设想。你先生呢？他不是应该要陪着你上班吗？他要开会，先回公司了。可是，在这个时间点，好了，不要再谈我了。最近几年你的餐馆生意越做越大，现在全亚洲都有了分行，恭喜你了。说的也是。怎么样？有没有后悔之前没有看上我？是你太优秀了，我自认配不上你，我把机会让给别人。我的心已经锁上喽。你结婚了？还是孤家寡人一个？哎，应该讲是钻石王老五。我看你的眼睛是长在头顶上吧？还不都是因为你害的？你知不知道，自从认识你之后，我就再也看不上任何一个女生了。开玩笑的。啊，对了，安可怎么样了？最近还好吗？他已经很久没有来我餐厅吃饭了。安可怎么样？我爸的公司需要笔资金周转，如果还找不到资金，公司就要清盘了。你没有帮他吗？
他不肯接受我的帮忙啊。没想到过了那么多年，你们的关系还是没有改善。在那么短的时间内，要找到投资商是一件不容易的事。看来解雅贸易真的要完了。如果我说我愿意帮忙，你觉得安可会接受吗？你肯帮忙？海清怎么样了？安排爸跟林森见面了是吗？很好，谢谢，再联络，拜拜。先生，不好意思啊，孩子怎么样了？Andy， 你是干什么？放手！放手！别喊了！你们用卑鄙的手段来害我破产，我要你们赔偿我的损失，我要50万来还清我的债务。是你自己经营不当，怎么可以怪我们？我不管那么多了，狗急跳墙！你现在打电话给黄德刚。放手！你也有今天，就是我的孩子。你不会天真到以为我会送你去医院吧？不过，如果我有好处的话，可能我会考虑。哎，不对，只要你和你肚子里的孩子死了，德刚就会回到我身边，我要的都得到了。你来这里干什么？你怎么知道我住在这里？你不要对我这么绝情好不好？只要你留在我身边，你要我怎么样我都行。我只需要你做一件事，就是离我越远越好。Honey，不要忘记我说过的话，我说得出，做得到。黄德刚，算你狠。哼，想要当一个好丈夫、好爸爸，想要有一个幸福的家庭，我倒要看看你能过得多幸福。有老婆孩子，就要完蛋了。你说什么？你对我老婆做了什么？我告诉你，如果希文有事，我绝对不会让你有好日子过。我没有。希文，希文，你没事吧？希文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希文，希文，你没事吧？希文，医生，我太太情况怎样？胎儿已经没有心跳，必须立刻动手术取出，否则就连大人也会有危险。我的孩子真的没有希望了。很抱歉，现在只希望大人没事。当回忆在夜里不停回放，写下疲惫和不安，开始懂得享受平凡的陪伴。当幸福回到最初的模样，谁在你身旁？原来简单是最美的时光。当回忆在夜里不
停回放，卸下疲惫和不安，开始懂得享受平凡的陪伴，就当幸福回到那最初的模样。谁在你身旁？那些远方，一直都在手上。是否有一段时光？你醒了？孩子呢？孩子呢？我的孩子呢？孩子没了心跳，已经死了。怎么可能？孩子怎么可能死了？我一直很努力保证这个孩子，孩子怎么可能会死呢？孩子要出事了，怎么可能会死呢？陈医生，你也知道孩子就要出事了，为什么还到处乱跑？我不是叫你在家好好待产，为什么不听我的话？孩子没有了，都是你害的。我根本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要不是你害安妮破产，他怎么会来找我算账？安迪来找过你？上次开幕的时候他已经来过一次，是凯晴救了我。可是这一次，安迪来找你麻烦这么严重的事，为什么你之前不告诉我？你一直认为我对不起你，所以你一直没有把我当老公。一直在外面搞女人，你叫我怎么把你当老公？我知道对不起你，我已经答应你会改过，为什么你还是不相信我？我就是太想相信你，才会一次又一次的失望。现在孩子没了，都是你造成的。够了，不要把责任都推到我身上。不只是你会难过，我心里也不好受啊。我不想再看到你，你走，走啊！小琪呢？我在睡觉啊。啊，这么晚了，你为什么不叫他起来？他上班会迟到的嘞。叫了几百次，他都不要起来。你再去叫一下啦。唉，小琪啊，起来啊！你再不起来，我就开门啦。喂，哇，什么事情？我都没有睡够，你干嘛叫我？还早啊，现在都几点了？你不怕上班迟到咩？我已经炒老板鱿鱼了啦。啊，才做1个礼拜，这么快就不做了？你以为我想啊？老板刻薄，同事又爱欺负我，我要是再做下去，我迟早发神经啊！你不做工，我才会发神经啊！呀，工作没有了，再找新的喽。还是个通情达理，不像有些人。小七，找工作不要太挑剔啊，整个家我一个人要养，很辛苦的啦。那知道了，我先去刷牙。老热，这个时间回来你补通宵啊？不是啦，刚才我去赌场的时候才发现我的通行证已经到期了，不能进去。
哦，这么快1年了。就是咯，我的朋友他们都更新了，就剩下我一个。哎，你们2000块先借给我。妈的，要跟大仙讨钱呐？不是讨，是借呀。借了要还的，你及时还过啊。他是我儿子，还不还也无所谓啊。1年通行证2000块，很划算的。划算，2000块，我可以买洗衣机、冰箱，还水电费、杂费还省呢。那我跟你说，进赌场1天100块，1年有365天，你算算看多少钱？36500啊！如果你不去，就可以省下来啊。但是如果我只还2000块，是不是能帮他省下3万多块，更划算，对不对？好，一人少说一句，哈哈。哥，什么？我的钱花完了，就500。要不要借的？迟一点再说啦，我身上没有这样多钱。哎，不要忘了我的哦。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会想办法。明明没本事给钱，还不敢拒绝，每次要我做坏人，没出息的男人。当初真是眼睛贴 stamp 才会嫁给你。啊！喂，请问是陈真好女士吗？我是。陈女士，这里是医院打来的，你的检查报告已经出来了。喂，陈女士，你在听吗？陈女士。是，我在。请问我的检查结果怎么样？医生会亲自跟你解释。明天下午3点，你可以来医院一趟吗？老婆。可以，谢谢。老婆。不可能。不会是真的生气了吧？医生啊，为什么你看这么久？是不是我的报告有问题啊？根据检查报告，你乳房上的肿瘤证实了是恶性的。那是什么意思？你得了乳癌，已经是第3期了。第3期。医生说要动手术，然后治疗，要不然我妈就……你也知道的，我一向都是左手进右手出的，哪里找那么多钱来帮她治病？阿比亚，刚好我身上有一点钱，拿去帮你妈的治病。不行不行，我上次欠你的钱都没有还清，我不可以再拿你的钱。我妈妈啦，人命关天呢，还是救你妈的。谢谢，我有钱马上还给你。好好照顾安迪。知道。马德，你在这边做什么？等你咯。跟我做么？拿一点钱借给我上赌场啊。马德，我只剩下500，不够了。够了够了，500块够我赌的啦。这500块钱要给正好买洗衣机。洗衣机迟点买都不会死嘛。马德，你可以不要再去赌场了吗？我不去赌场我会痛苦的要死啊！来啊，拿一点钱给我啦。没有钱。来，你真的没有。马德，你做什么？不是说有。不然，你说什么？马德，哎，马德，这个买洗衣机正好会骂我的啦，你不要玩。今晚我加倍还给你哦，加倍还给你啊。马德，马德。干嘛？你留100给我。啊？100就好。哎
婆，老婆。老婆，老婆，还在生气啊？不要生气啦，我答应你，以后我不会再乱借钱给麻德跟小琪了，可以吗？我没生你的气。真好，真好，你真好。老婆，你猜我买什么给你？什么？你猜啦，很丰富的嘞。哇，你看，护手霜、洗衣粉，还有小凳子。干嘛买这些给我？你不要小看这些东西，这个洗衣粉跟护手霜是抗过敏的，这个小凳子我自己揣过，很舒服的。有了这些东西之后，以后你洗衣服手就不会破皮过敏，腿也不会抽筋嘛。还会有以后吗？好了，老婆，你放心，这些都是暂时的。在洗衣机来之前，你先顶着。大炮线啊！什么？其实我的，喂，老婆，这么吞吞吐吐的。你不是说有欠5块吗？钱呢？借给阿比了。你又借钱给朋友？对不起啊，老婆，可是这次不一样，阿比的妈的得肺癌嘞，我们不可以见死不救的吗？人家的妈妈得了癌症，你就借钱给她。如果我得癌症呢？你有钱给？对了，老婆，哪里有人自己做自己的癌症的？难道你没有想过，我可能会有生病的一天，我可能会有需要钱去看医生的一天。我知道你不喜欢我借钱给阿比，不过人命关天呢，我们一家人健健康康的，暂时也没有急用吗？我真的……陈正浩，你给我出来！什么事？我问你，你为什么没有得到我同意就帮我申请赌场禁制令？你为什么这么做？那你不要乱讲，正好不会做这种事的啦。你自己问他是不是他做的？你看，你看，我没有冤枉他吧？为什么事先不跟我商量？你什么都听他的，有的商量吗？现在就背着我去申请禁制令，以后是不是要去老人院定了位置才通知我？如果不是因为我打电话去赌场，都不知道你要瞒到我什么时候啊！这正好也是为你好啦。为我好才怪啊！是为钱还差不多啊！想当年我辛辛苦苦把你带大，好不容易看到你成家，好，我以为可以享幸福啊，却来了一个这么斤斤计较的臭女人，啊！给她钱就没问题了，给你买点钱就像割了她一块肉。讲话不要这样难听啦，正好不是这样的人。你不要帮他说话。安迪啊，大仙，我是不是来错了时间啊？不会不会，啊，进来坐进来坐，很久不见啊。对啊，真的好久不见。我今天是专程来送帖子的。你要结婚啊？没有啦，我要帮我妈庆祝她的60大寿，请大家来喝一杯。在这里，安迪。哎呦，慧玲啊，你真孝顺呐！以后啊，肯定也是个孝顺的媳妇。谁娶到你呀，是三生有幸。
可惜我们大仙啊，没这个福气。妈的，不要讲了啦。安迪啊，这么久没见，你一点都没变，还是跟以前一样，中气十足。才不是，老了没用了，整天看媳妇的脸色。哪里会？这样吧，安迪，我请你出去喝咖啡。好啊，好过在这里看人家的脸色。走，来。好，喝开心点，喝开心一点哈。baby， 对不起，我没有好好保护你，对不起。Hello。不好意思迟到。没关系，找我那么急有什么事？哦，是关于入资安可公司的事情。凯青已经给我看了计划书，我觉得很不错。只是还有一些细节我需要跟安可理清的。问题是一直联络不上他。那你可以找凯晴啊。就是因为连凯晴都找不到他，我才找你出来的。你知道安可在那里吗？最近我出了一点状况。所以我 ，sorry 啊，你的事情凯青已经跟我说了，你一定要坚强，好好照顾身子。凯晴，我正要找你。发生什么事？爸这几天都没有上班吗？公司已经破产了。什么？为什么你没有通知我？老板吩咐说不要影响你的情绪。我好不容易联络上萍姐，她说老板给了她一笔遣散费，让她以后都不用来了。那是什么时候的事？2天前，我打了很多次电话给老板，他都没接。爸，老板，爸，老板，爸，爸，老板，爸。救护车！叫救护车！爸，资金我帮你找到了，公司会没有事的。爸，你不能倒下，公司需要你，我也需要你。爸，爸，你不能走，爸，你不能离开我，你不要离开我。爸，你醒醒，爸，爸，你醒醒。喂，对不起，你们搞错啊！看到我回来不会闪一下，被扫把扫到，很倒霉的哎，都不知道哪里得罪了你，老是跟我作对。大嫂，你也真是的，明知道妈什么娱乐都没有，不去赌场日子一定很难过，你还替她申请禁制令，未免太没有人情了吧？幸好慧玲的朋友在旅行社工作啊，帮我拿到优惠价，我随时可以上赌船去云顶去巴丹赌啊。妈的，慧玲姐真的很有办法，不但帮我找到了工作，还解决你去赌博的事情哎。是啊，她确实是很本事，如果是我的媳妇就好了。你们要慧玲嫁进这个家，很快就有机会了。你说什么？妈的，大仙她工作很辛苦的，你如果疼她的话，
就不要跟他讨钱了。我真的很希望你们2个可以帮大贤照顾子俊。大贤像个小孩子，他根本没有本事照顾他。不要玩啦！不要玩！不要玩！就不要玩！不要玩啦！不要！再玩我就骂你啊！喂，够了，你这个怪胎！你怎么可以这样骂他？我有说错吗？他本来就是个不正常的孩子，不准你这样骂他！小琪说话是难听了一点，不过他说的也是事实啊。你看子俊跟那些正常孩子真的是不一样。早知道你基因不好，妈的，这个孩子是我跟大贤的，为什么一定是我的问题，不是大贤的问题？你看我们一家3口都很正常啊。你姐姐有忧郁症，肯定是你家的基因不好嘛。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是我连累了你们何家，就让你们这么的不开心。我们走，我们走。老婆，老婆，发生什么事？你好好照顾他，不要走。啊？喂，老婆。喂，你去哪里？我要离开这里，离得越远越好。这生活我受够了，我每天要为钱烦恼，要看你妈跟你妹的脸色，还要为子俊担心。好了，我知道我妈的跟小琪嘴巴很坏，可是他们心地其实很善良的。你为了我，你忍一忍可以吗？这10年来，我有哪一天是没有在忍？我就是一忍再忍，忍出乳癌了。什么乳癌？我得了乳癌。我跟你讲过很多次了，不管你多我已经生气，检查过了，医生已经证明了，第3期。你什么时候知道的？你为什么没有？我们去找好医生，我们找好医生一定会帮你治好。你有钱吗？你把赚来的钱都给你朋友、给你妹、给你妈。你有钱给我医病吗？算了，不医就不医，死了更好，死了没有这么多烦恼。老婆，你说什么死？我警告你啊，你放手。希文，当你看到这封信时，爸爸已经去找你妈了。我这一生最在乎的就是你和你妈，最引以为傲的，则是一手创立起来的洁雅贸易。如今你妈走了，公司没了，你也不在我身边，爸爸已经生无可恋。不要为了我的离去而伤心。要好好照顾自己和即将出世的孩子。爸爸希望你得到幸福，虽然爸爸始终不认为那个男人能给你幸福，不过，如果这是你的选择，爸爸也只能祝福你。爸，为什么你要那么做？你知不知道，我好在乎你。虽然我从来没有跟你说过，可是你在我心目中，永远是我的好爸爸。是我对不起你，原谅我。
你怎么会在这？你忘了，这是我们疗伤的地方。这么多年来，你还是没有变。你也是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我爸自杀了。什么？怎么会这样的？我真的不知道活下去还有什么意思。我爸死了，孩子也没了。我真的不明白，我们上一辈子到底造了什么孽？为什么我们的命这么苦啊？你有一个可爱的孩子，爱你的老公。我得了乳癌，第3期。你说真的？已经证实了。我得了乳癌，或许会要坐牢，天天为子君担心，家婆小姑都恨死我，老公没出息，我真的，我活得很累。我也很累。我不甘心，我不甘心，我这一辈子就这样子。如果时光能够倒流，我一定会改变我的命运。如果有机会重来，我绝对不会重蹈覆辙。我会好好珍惜我父母，好好孝顺他们。你知道吗？那时我做了一个美梦，梦到我从这个隧道走出去后，就回到2006年。是吗？过后我还亲自下来试一试，不过走出去后没有奇迹发生。那当然，现实中是不可能的。我多么希望我能够重来，能重来，我就不会得乳癌，不用坐牢，更不会嫁给那个死大螃蟹。是啊，我也很想。是否有一段时光，让你想到就心酸？为了爱，曾经什么都不管。如果能重来，你是否还会认定就不放？还是只想找个人相伴？当回忆在夜里不停回放，写下疲惫和不安，开始懂得享受平凡的陪伴。当幸福回到最初的模样，谁在你身旁？原来简单是最美的时光。当回忆在夜里不停回放，写下疲惫和不安，开始懂得享受平凡的陪伴。就当幸福回到那最初的模样，谁在你身旁？那些远方。
直都在手上，是否有一段时光？